陈妍希2016年天嫁大陆男星陈晓，并生下一子小星星，一家三口幸福又甜蜜。今日这个消息传出，陆纵幸福三重奏的制作方有意邀请他们参与第四季的录制。由于陈妍希和陈晓两人对于私生活都相当低调，究竟会不会答应录制，意外成为新闻的焦点。大批网友看到消息后，纷纷力劝不要借，大力阻止夫妻俩出演。原因是先前上过该节目的数对夫妻档，最终都以离婚收场，像是福原爱、江宏杰、汪小菲、大 S 等，让人不免认为这节目是一个魔咒啊。